球球，球球，嗯。朝天酱。真的、啊，满福宝。对。哎、他丢球给我，是吗？他是丢球给我的意思。好，太远了，给我，球球，球球，嗯，好，球球，啊，远一点的啊。球球，
这里，对。不要玩了，我吃早餐。好吧，等一下再玩。等等玩。满福吧，球球。阿鲁巴。满福吧。满福吧，真的。球球。满福吧。球球来。对有了。去拿球球。我呀。有时候我都想说，那你都要生满才因为我们一次都睡到快中午，我就想说，我们是不是早餐可以不用吃，直接就那个午餐？有啊，这样子够。对啊。这个可以。前面的空间蛮大的，就是它的这样是左右很蛮空的。对，它是整六倍的。昨天好睡吗？昨天好，可是就是我睡到好像6点吧，就觉得突然有点冷。对。然后我就赶快电热毯就赶快打开。我觉得我电热毯没有暖。可是我开后来我开1我就有暖。还是因为我那个是反面。那个没有什么分别。真的吗？不然就再反过来就好。吃早餐哦。对。皮灯。那你帮我摇一摇。肉片啊，不是，这是以肉干的那一个来说是肉质。20牛肉成一对，昨天这样。金黄薯比黏黏不起，蛋糕金招财鼠来保证金银样样好。好这样子的这个，太硬。
因为我这样我才敢吃。起风了，感觉风要从那里这样嗅过来了。哎呦，油脂变包住了。认不到。然后我们这里的口啊，我们这里手都红红的。你说我的手吗？一般的够吗？那你就给它多一点。都我的。你拿到你那一边去。它的酱，那不用了。哎，他们是幼壳。还是它的壳有酱。差不多。那你怎么给我吃的？
肚子啊。对掉。很舒服啊。汤啊，你脸被叫小姑娘。好喝。这跟自己烤的那一个不太一样，这是轻乳酪蛋糕。刚才问我啊，说谁跟谁约会，我就说肥伦跟修塔尔克，然后你就说那女生叫什么？我就说肥伦，那男生呢？修塔尔克。他就说2个而已啊，你就说那女生叫什么名字？肥伦啊，男生呢？是修塔尔克。我觉得一开始前面就先说肥伦跟修塔尔克约会了，完全没有听人家讲话，对啊，哎，你看，地瓜已经只一直盯着地瓜而已。都瞄准你的胸。自己接不到。それじゃあ行こうか。一級魔法使い様とご一緒できて心強かったですよ。しかしエンデを目指されるとは、ずっと故郷の土地で暮らす私らには想像もできないほどに長い旅路になるのでしょうな。我们都吃这种复热的食品，加热的。比较方便。就吃的很开心。我觉得大家最多的
喝。干杯！哎，我发现这是我们新的一年的第一次录影。我们两个干杯。干杯！花年华华年达，都要取很像的名字。都有一个达字，阿达。我那天跟他去吃那个板条，哪一家？就那个方位，哦那老板娘说她变声音了，因为他发现了，他有观察你。对吧？没有听到。还要点肉。看我们桌上都是绝品。我们是吃到饱。还有那个关扣面的这样袋子肉是不用钱的。 400多块，不好意思，买肉的。老板来找我问。要吃什么肉？听说我们关庙面已经吃了多少？先不好意思，你是第一次来吗？我们的肉是不用钱的，就包含在你的费用里面啊。(2025년 1월 8일) 교통사고를 당해 기억장애를 얻었어. 내가 그걸 그냥 두고 볼 수가 없어가지고 너한테 고백하고 오면은 짝꿍 안 괴롭히겠다고 약속해가지고 이런 거? 아, 들어봐야겠다. 아니 뭐 그럴 필요까지는 없는데 왜 웃어? 약간 결벽증 같은 건가? 아이고 에이 결벽증까지는 아니고 그냥 청결을 중요시하는 편이긴 해.所以你刚才你的小脑袋突然这样，然后是什么黄色的那一种，黄色或红色的。